尊敬的面粉们好，今天你们赚钱了吗？哎呀，这句话我都有点不想说了啊！面具人和我的会员们、观众们当然是赚钱了呀。先来看一下我的战绩展示啊。上期节目中，我建议大家可以抄底儿玩一玩。而我呢，也提前的在我的会员群里面给出了更明确的操作思路。哎，我当时发的公告就直接说了，拿20%仓位玩超短线，见好就收，再用20%仓位玩博弈性抄底儿，拿个2-3天观察一下。购买的优先级是 ATOM 大于以太坊大于比特币，所以呢，我们的会员都是以买 ATOM 为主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 ATOM 的走势啊，在我公告的当天，它的走势基本是略涨啊，3-5个点的收入。而我另外的2%仓位呢，是玩博弈性，拿个2-3天。那么 ATOM 在我预估的第2天、第3天，也就是昨天到今天，涨到了最高13.844美金。那么你们差不多就是能吃到20%左右的利润啊！当然了，你要及时的收看我的节目，或者是已经成为了我的会员的，才能抓到这最大的利润。你晚点看呢也可以，肯定也是赚钱的，只不过这个利润空间会压缩一点。当然了，面具人我的盈利还是不错的，我没能卖在最高点啊，我是在13.1、13.2左右卖的，反正也是赚了很多钱的。准不准？那至于面具人，我为啥准呀？开玩笑呢！我他妈的每天至少有4到6个小时都在搜集盘面数据和市场信息，然后呢，我自己还要谨慎的、慎重的分析。当然了，这和我自己的操作策略、操作习惯也有很大的关系。所以呢，这都是我的知识成果，我的重要的劳动产出呀！而你们只需要打开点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就能免费的获得到我大量的工作劳动成果，免费的，多划算的！打开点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你就能跟着赚钱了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想要及时的信息，那在节目最后有我的联系方式，你也可以联系我加入会员群啊。好，今天我们要来讲一些重磅新闻啊。在今天节目的后半段呢，我仍然会给出一些慎重的市场建议和分析。好，每期节目的神秘数字活动仍然在继续，你答对我在节目中间随机说的数字，包括你的狐狸钱包地址，留言给我就可以参与抽取我的现金转账活动。然后呢，把今天的节目转发分享到3个平台以上，比如说 Twitter 呀、Telegram 呀、Facebook， 就点屏幕下方的那个转发或者分享啊，截图发送到我的邮箱，就可以参与抽取这个月的 NFT 大奖了。好，来讲正题啊。马斯克貌似正式的成功的收购推特了，网上还有照片显示，马斯克已经现身推特的总部了，还买了一个水池子，要开始装修自己的办公室了。那推特在本周5也会停牌，那就等于说推特被收购的这个事儿基本已经定了。当然了，一件奇怪的事儿也发生了啊，那就是中国共产党这边也很开心的支持马斯克了，人民日报都帮他打广告了，恭贺马斯克成功的收购推特。看来共产党还是很喜欢小马同志这样的纯资本家的，毕竟现在特斯拉有很多利益勾兑都在大陆。人家特斯拉可以使用中国这种最廉价、工作强度最高的中国人奴隶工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所以呢，你们看马斯克前段时间一直在帮中共站台，帮中共说好话啊，说什么建议台湾做中国的直辖省，支持统一台湾。前段时间呢还说习近平对待人民非常的好。能说出来这么恶心肉麻的虚伪的话也算正常，毕竟他是个商人，因势利导嘛，商人的立场就是利益。他从中共能得到巨大的利益和廉价的奴隶工，他当然要支持中共呀。你看之前中共还欺负马斯克呢，说他的特斯拉是什么假冒伪劣，然后还包装了一个女权英雄、民族女英雄去告他。这就是因为小马同志，你最近不听话了，要敲打了，还想不想赚我中国的红钱呢？给马斯克敲打了一下，马斯克立马乖乖的听话了，高唱红歌，赞颂共产党，赞颂伟大领袖习近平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
中共又给他了大量的利益，这利益一到位了，马斯克就既往不咎了呀，该贵还是贵呀，再度加深和中共的勾兑，加大对中国大陆的投资。其实呀，西方是不会在乎你中国人的人权怎么样的，中国人在人家老外人眼里面什么都不是，语言都没办法沟通，人家看中国人谁都一样，知道吧？就是小黄人、奴隶工。他们心里面也明白，他们用的廉价产品都是你们这些个奴隶生产出来的，反正压榨的又不是他们国家的人。你习近平把中国人压榨的越狠，他们越能拿到廉价的商品，他们越能得到好处。所以呢，你看法国呀、德国呀，最近又加大了对中国的投资。So， 各位中国小伙伴们，你们是前有狼后有虎呀！中国共产党要压榨你们，老外呢也要压榨你们。都得压榨你们，不要指望外国人能帮你们实现什么民主自由了，能救你的人只有你自己，明白了没？人呀，贵在自救。昨天呀，我看到我的留言区里面有一个小粉红给我留言啊，这也是很多大陆人的这种潜意识的本能想法，那就是，你们天天说习近平谁不好谁不好，共产党不好了，我们老百姓啊。谁能让我们老百姓过上好日子，我们就支持谁；谁能给我们老百姓饭吃，我们就支持谁。好，说这话不都是屁话吗？中国人，你有脑子没？你有手有脚的，非得要别人让你过好日子，别人给你饭吃，那别人凭什么让你过好日子呢？别人凭什么给你饭吃呢？那，无风不起浪呀，对不对？人让你过好日子了，人让你给饭吃了，然后呢，压榨你，是不是？而且你还得不到好日子，你所有的东西你觉得好像都是别人施舍给你的，而你心里面呢也都是这种被施舍的这种情感啊，总觉得啊，党能赏你一口饭碗，党能让你活着，你就要感恩戴德，是吧？哼，好，来说一下经济动向啊。那说到这儿了，我还得提马斯克，因为马上美国就要中选了，是吧？川普之前的推特账号被封杀了，但是马斯克收购了推特的第一件事儿，就是解雇了推特的法务部主导封杀川普的法律负责人。然后呢，马斯克还要解雇推特的首席运营官和总经理，把推特变成他自己完全说得算的私人工具，私有化啊，私有化倒也没啥错啊。这是他的企业嘛，人家花钱买的嘛，什么这个董事会的那个集体领导的，通通滚蛋。那习近平都能把共产党的集体领导给变成独裁集权，我马斯克不行吗？对不对？我还掏了那么多钱呢。推特以后呀，很有可能就与共产党共享了。所以海外在推特反共的人，你们要小心了。推特以后呢，可能也要搞2个维护了不，3个维护，4个维护。坚决维护川普，坚决维护马斯克，坚决维护普京，坚决维护以习近平同志为主导的推特党中央推中央那没办法嘛，推特是他自己的私人企业，人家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，就跟现在共产党一样，共产党已经成为了习家的私有企业了，私有政党了，人家习近平想怎样就怎样，你无话可说，无可厚非，对不对人家也是凭着自己的血统，凭着自己的本事，一步一步干到这个职位，把所有人都弄死了，把所有人都抓进秦城了。人家付出了这么大的努力，天天脑袋别在裤裆上，怕别人造他的反，怕别人把他搞死了。人家现在把所有人都干掉了，现在自己当皇帝不行吗？你羡慕嫉妒恨，可惜你没那命。你别说你没当皇帝的命了，我就想说你，你有机会摆脱当奴隶，你都不一定有那个认知，你有那个命，你都不会去用。好，继续说主题啊。我想说，马斯克在美国中期选举之前解封川普的社交账号，这个事情的威力太大了，这会大大的提振共和党的士气的。毕竟，川普在共和党内部的威望那是无人能及的。这样会直接打击民主党，本身现在民主党的选情票仓就非常的不利，支持度非常的下降。同样的，这边呢，咱们的铁杆共和党党员鲍威尔同志，在6天之后的加息会议会加多少息呢？最令大家关注的就是这件事儿。首先呢，
一个最重要的基本面就是美国的 GDP 数据公布的这个数字还不错，那这就证明了加息不会打击 GDP。那接下来这个加息很有可能会加得很严重。那至于美联储它到底要加息多少呢？来，面具人，我给大家分析一下啊。你们想一下，是不是啊？仔细听听我说的这个逻辑对不对？如果说共和党不能确保拿下参众两院，则加息100个基点是最能打击拜登票仓的做法。所以呢，下次加息必须加100个基点。可如果共产党有把握拿下两院了，则加息75个基点不行，还是要加息100个基点，方能保证在万无一失的情况下，不会出现任何意外的情况下，稳固它的拿下两院的可能性。如果说你只加息50个基点、75个基点，万一呢，拜登搞个什么操作，反杀了共和党，那两院没拿下，那岂不是之前加息加了那么狠的，连着加了3次4次，75个基点，加的那些那么狠的动作都已经白费了，是不是啊？又让民主党至少保住了1院，那你说这还有啥意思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如果共和党有把握拿下两院，在这种情况下更要加息100个基点了，方可保证万无一失，对不对？而且在这种情况下啊，还可以说是啊，你们看啊，11月加息了100个基点，对不对？那到时候 CPI 的数据，通胀肯定会缓和，因为加息100个基点的力度实在是太大了。那么在12月出炉的经济数据就会非常的好看，再配合你看12月的经济数据非常好看，而且呢，我们只加息50个基点，25个基点，加息大幅度的下降了呀！好消息呀，经济要繁荣了，老百姓手里面有钱了。在民主党全面执政的时期，把加息带来的副作用和锅全部甩给民主党。可共和党拿下两院后了嘞，经济政策向好了，后续加息也降低了，老百姓可以喘息了，可以过好日子了。共和党实行仁政了，大赦天下，实乃百姓之福分呐！这是共和党拿下两院的功劳啊！你们想一想，是不是？如果说共和党没有一定的执政权，现在经济能宽松吗？那肯定民主党还要邪恶的继续加息，加到老百姓受不了。你看这共和党一旦拿下两院了，刚拿下两院没多久，经济就缓和了，老百姓手里面的钱又多了。你们看嘛，中选完了，共和党有权利了，就开始实行仁政了，老百姓获益了，对不对？但是目前还没有到那个地步，是不是？下个月的加息数据还没出来呢，可是呀，阴风阵阵开始了。大家仔细观察一下啊，各路的什么网红呀、大 V 呀，甚至包括美联储观察呀、财经媒体呀，他们现在吹的风向是已经肯定了11月加息75个基点的概率是100%啊，或者说呢，还有大概率是加50个基点。总之呢，就是不会加太多的息了。但是面具人，我寻思着啊，他共和党为啥要给民主党面子呢？在中期选举之前，把这个经济数据的压力给降缓了，不加息了，加的少了，那这不是把票仓拱手相让给民主党吗？我怎么不太相信呢？所以说呢，现在网上的这种风越是这样吹啊，我越担心呀。不过反过来想呢，也还行。美联储加息呢，它再加多少，也就是下个月这最后一道坎儿了啊。下个月基本上就是它的一个高峰的最后阶段了啊。这种加息的消息对中长线的持有者的影响会越来越不大了啊。如果说你买的币，你现在买抄底，想要拿到12月甚至是明年，那你可以完全不在乎这个消息
啊，你现在就去抄底儿，抄到了以后呢，你就拿到12月，甚至你拿到明年1月、2月、3月、5月都行，因为接下来的加息的力度会越来越缓和啊，这是肉眼可见的。可是我说你们抄的底儿啊，不要去抄什么山寨币呀，乱七八糟的，你就抄比特币、以太坊、ATOM 或者某些公链币啊。当然我只抄底儿，我主推的这3款。有些人问我狗狗币能不能抄，我觉得娱乐心态的话，你可以抄一抄啊，拿上个1、2层，赌博性的放进去，赚了就赚了，亏了就亏了，可以啊，这样也行。当然了，狗狗币绝对不能作为你的主力投资手段啊，这是我说的一种方向，就是你想做中长线，你现在抄没问题。可如果你是要做短线，那各位观众，你可以再观察观察。这2天的操作呢，还是以撸羊毛为主，反正就是见利就跑嘛，这就是咱们做短线人的思想核心，是不是？啊，然后你想把短线的利润再扩大一点，你完全可以等加息前后，抓准时机跳进去，快进快出啊，赚到就跑。做短线和做长线，你的心态和思路、操作方式都是完全不一样的。那各位观众，你们觉得下个月是加息50个基点呢，还是75个基点呢，还是100个基点呢？大家可以在留言区留下自己认为的数字啊，分享一下自己的观点。哎，说不定呢，我还想搞个活动啊，那就是我抽取1名观众吧，在下一次加息的时候，我公开这个答对的观众啊，抽取1名，奖点钱啊。那情况就这样。至于你想要更及时的操作，那就请下载 Line 或者 Telegram 搜索添加 ID Maskman118，办理会员入群手续。12880，再见。